本期给大家带来一套现实世界武器音效素材，一共有200种声音，都是 WAV 格式，内容包含 M16、HK416、MP5、AK47、手枪、步枪、狙击枪等。声音有各种自然的短镜头和长镜头，也包括不同的环境效果。链接已放在视频简介和评论区，希望能给你带来帮助。